你就歹假啦！哎，定条呢，这个做大只呢。对啊。你看这个，我来讲，这三只油着。好。用手去搞去。啊，定头卡。是啊。哦，唔是啦，迄个唔是牛尾啊啦。哦，遐个是种，迄个啥？紧个啦，哦，几吨个啦，你放用我啦，哦，紧个啦，迄个紧个网啊，海咧是哪好海？啊！新河迄个而已啦。是哦。搞着在里山。啊。上班咧。哇，你也起来呀？对啊，这么啊，大新河。哦。表。啊，网啊，就你那咧。我走。啊，网啊，大去哦。哦，今仔这个泡面在厝边吼。系啊，咱嘛是坐两个啊，你讲袂当坐，咱嘛是你坐两个。哦，足侪人。好。出发！现在叫闹屎蛋的来钓鱼啊！袂闹屎啊，要钓海咧啊！人讲的较紧。第一个开河啊！水哦！顶顶只，哇，这就歹假啦！太呀啦！哦，水哦！哎呦喂！水！阮当钓了一只菜啊，拄啊当加。哦，水有啊！哇，这个有机器啊！太呀！啊，这个只啊呢。走，唔是啊，你个顶靠腰啊，打掉诶！好啦，行啊啦，油过拢搞的啊，好啦，哎呀，一定进来啊！哦，行啊，油过我怎啊搞的，做铁板啊搞的，袂歹。来讲，钓好鱼，钓行啊！还是只钓啊，也配鱼啊！哎，定条呢，这个做大只呢。对啊！你只钓来小面，我来讲这三只油着。好。用手去搞去。啊，定头卡。啊是啊。该起来呀。系啊，小可。啊，你只钓呢？好啊，你先钓啊。你叫我当时啊，这做大只呢。大头鱼哦，你讲。哎。钓可以钓行啊，游过来搞海。要加油诶！我只诶。系啊，忙啊哦！这江湖龟啊！哦，唔是啦，迄个唔是牛尾啊啦！哦，遐个是种，迄个啥？紧个啦，哦，几吨个啦，你放用我啦！哦，紧个啦，迄个我知啦，菲律宾。你真是个啦，你真是海里啦！
紧的忙啊，海里是哪好海？啊！真好迄个啦，我开边过来食呢。这个是钓鱼啊，你即摆用人啊，你嘛用迄，你嘛放迄啊。我看搞我地鱼啦。三只飞，你看三只迄无？飞顶哦，三只飞顶鱼啊！我来讲有鱼啊，伫遮你用有无？飞顶伫即边遮，叫我过一下。我过到收掉。我改边啊，尔咧，我嘛小友嘿。喂，你不要好。啊，你问我第无可能啦！毋是啊，只巷仔佫大只，我用铁板啊搞海，结果下骹对几啊只花饼啊，佮一只海螺细只的。我拄啊是只上去帮嘛去做，规片拢做起来，伊个袂加快。哦，好啊。啊，靠到这边要处理啊。我讲在你只甲红伊啊倒落啊。啊，迄免加哦，嘛只加的。哎呐，无你免加，你伢都无说个，你若新手裤开啦，较细意的。哦，足重的呢，你爱可能还有。你用我改用。哦，足重啊啦。你这个飞起来了。哎，你会扛下啦。我你甲吐掉，拍个吐掉呀。哟，啊好你。哦。你手大条了咯。哦。你这个推广，你这个推。好笑啊！哦，这大只行啊啦！哎，咩人妖？跟住迄哦，石板哦，唔是啦，不会啊！我嘛唔知呢，是钓鱼啦，是哦，搞钓家己山啊，石板呢？哦，不要扯哦。鱼斑呐，钓鱼钓鱼了，不要扯哦。最差钓的呢，系啊。几个？哦，石板，小陈钓石板，金蛙。啊，划钓两走啦！啊，你啊放钓，你无讲，我掠你滚汤。你偌早忙放钓啦？阮隔壁要控汤啦。啊，你过家己啊啦，伊个冰箱我咧买偌走的啦。阮哪里个？安尼较讨啊，还会钓迄个竿啊。行啊，你啊。哎，伊要过来你啊。好，我等你啊。哇，家己也起来呀。对啊，这么啊。啊，大电话了。好了，完了。龙钓要去。你看我这只行啊，都大只，10几斤的行啊。有啦，真的啊。来，这游过怎用铁板啊搞海啊？好，啊龟无咧用啊，唔敢放啊，好跳一下用。红啊！哦，钓鱼啊啦！等我，钓鱼啊！水哦，睇啊！睇下，嗯。咩唔係？我見我推住睇啊！哦，有，阿爸啊點下咧？我走。得啦，阿爸啊得意哦。啊，靠腰等於。
啊？无啊，你做迄落去啦。是啊，干人啊无伊啊？生气啊？你做迄个卡伫迄落去啊。抬啊！抬啊！规个登去啊！登你讲啊，裂卡啊。按量无调的啊！对啊。调啊，凊彩高高的啊！啊！无，这只粗的。啊，网啊无，伊有一支网啊袂好。啊，我毋是来掠伊啊，康爽就好啊。看，你看我这行啊，这大只，10几斤呢。海啊嘛，真大只的。哦，伊只飞机粗。哎，你等在边头啊？好。等在边头啊，等无啦，这边再细地拢互你。等药药。哇，大只啦！看我过去，看大只。来，大人叫大只。回家，回家。回家。一堆物件。找2只人讨的，只石斑，2只台啊。哇，一只行啊，10几斤的行啊，10几斤的行啊，这大只。台啊嘛，这大只。